大家好，我们是 Suyang Suibo， 今天想玩个好游戏吗？我们在上周推出了最近非常热门的游戏《太空战士7重制版》的影片，并询问了大家的意见。如果我们制作游戏相关的影片的话，你会希望看到什么样的内容？看了留言之后呢，我们真的很感动，因为大家不只给出了宝贵的想法，更有许多人还帮我们考量到了频道的特质，甚至是我们创作的初衷，让我们更加确信故事的力量是不分媒介的。而如果回顾《太空战士7宇宙的故事，让我个人最难忘的绝对就是男主角 Cloud 背上那一把名叫做破坏剑 Buster Sword 的武器。我永远记得当年看到1997版海报的时候，心想哇塞，这把剑会不会太夸张。玩游戏的过程中更是觉得挥舞着大剑的 Cloud 太帅了。后期即便有了更新更强的武器，简朴稳重的破坏剑却依旧是我的最爱。之后 Square Enix 陆续推出了太空战士7的相关作品，除了补完了 Cloud 与众多角色的纠葛与恩怨，也交代了这一把堪称是太七招牌的武器背后的故事。而在玩完了这一次的重制版之后，看到了出乎意料的那个结局，瞬间挑起了这个故事当年带给我的震撼与感动，也让我们决定今天要来好好分享一下这把剑背后的深意。如果你是初次接触太空战士7的话，应该已经从故事里发现那一把破坏剑的主人另有其人，就是在最后出现的那个黑发男子 Zack。但你知道吗？就连 Zack 也是从另外一个名叫做 Angel 的男人手上继承过来的。而破坏剑的三个主人 Cloud、Zack 以及 Angel， 透过了这把剑，告诉了我们一个让人刻骨铭心的关于梦想与荣耀的故事。所以今天的节目，我们会先介绍破坏剑的资讯，接着会告诉你他三个主人的故事与彼此之间的关联。在继续看下去之前，请先打开字幕订阅我们的频道，并且按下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新影片上线时的通知喽。破坏剑是一把巨型的单刃剑，从剑尖到剑柄大概有5到6英尺长，宽约1英尺。它的设计非常简单，乍看之下就像是一把巨型的菜刀，盾的那一端是深灰色，刀刃那一端则为亮银色。接近护手的地方有两个相连的圆槽，用来安装磨金石。原版的设计里护手是金色，握柄为红色，重制版里的护手呢改为同色系的深灰，剑柄则更接近牛皮色，剑身则添加了更多的细节，也看得出使用的损伤与痕迹。虽然角色们挥舞时看似很轻松，但是破坏剑应该是有一定的分量才能够造成这么大的伤害。在外传电影《降临神子》里， Cloud 不再使用破坏剑，将它留在了当年 Zack 战死的悬崖上，另外打造了一把能够分成6把剑的合体剑。合体剑在合体状态时的外形非常接近破坏剑，也算是对破坏剑的一种致敬。破坏剑的英文 Buster Sword 里面的 Buster 源自于破坏的动词 Bust， 代表着它无比的破坏力。但 Buster Sword 的读音也跟17世纪时欧洲流行的变种大剑 Buster Sword 非常相似，或许两者之间也有一些关联。另外你知道吗？在游戏里 Angel 跟 Zack 背着破坏剑时，剑刃是朝内的，但是 Cloud 背的时候，剑刃却是朝外。这其实暗示着 Angel 跟 Zack 都很保护破坏剑，把它当作象征大过武器，而 Cloud 呢，则是不管3721，拿着它到处砍。太空战士7的故事有非常多的主题，而让我们最有感的就是自我认同。如同我们在上一支影片里面提到的，大反派 Sephiroth 在变坏之前其实是一个前途无量的青年，他除了外形帅气潇洒，战斗能力更是无敌，自身的实力加上神罗的宣传，让 Sephiroth 的形象有如英雄一般，不止敌人闻风丧胆，将 Sephiroth 当成偶像榜样，想加入神罗战士行列的人更是多不胜数，其中当然包括了来自乡村小镇的 Cloud 跟 Zack。不只是后辈，就连跟 Sephiroth 地位相当的同级第一级战士 Angel 跟 Genesis， 即便口头上不一定承认，但内心都纷纷对他感到佩服，并将他当成砥砺自己或是努力超越的对象。换句话说，成为 Sephiroth 那样的英雄几乎是那个时候所有人的梦想，而破坏剑就串起了 Angel、 Zack 以及 Cloud 这三个人的英雄梦。Angel 是破坏剑最早的主人，在核心危机的故事开始时，他跟 Sephiroth 还有 Genesis 是神罗里极为少数的第一级战士，三人之间也有着深厚的友谊。 Angel 为人稳重正直，并且以他战士的身份为荣，发誓要尽自己的力量保护弱小，终结一切造成苦难的事物。因为出身贫寒，当年 Angel 加入神罗时，继父四处借贷打造了那一把破坏剑送给他当作礼物，后来为了还债导致过劳病死。因为感念父亲， Angel 十分珍视这把剑，虽然一直背在背上，但绝不轻易使用，担心会造成损毁。凭着天分跟努力， Angel 在神罗里立下了不少战功，升上了一级战士，
跟两位好友 Sephiroth 还有 Genesis 一起并肩作战，也如愿的实现着他维护和平的梦想，替这个世界尽一份心力，更透过了培养下一代战士，将他的信念传承下去，也启发了包括 Zack 在内的年轻人们，如果想要成为英雄，就要坚持梦想，守护荣耀。但是直到有一天 Angel 发现了自己身世的真相，他的世界就瞬间崩塌了。原来 Angel、Genesis 跟 Sephiroth 他们三人的身世十分相似，都是神罗科学家在研究外星生物 Genova 时的实验产物。虽然实验的方式差异导致三人对于 Genova 的细胞反应各自不同，但是 Angel 发现自己身上开始出现一些奇怪的现象，不止长出单边的白色翅膀，还制造出许多带有他特征的怪物。身体上的变异严重地影响了 Angel 的思绪，让原本自诩为正义使者的他无法接受自己变成了怪物，一度强迫自己做出世人心中怪物会做的事，包括了杀戮、破坏以及一切跟他以往的信念相反的事。此时出现在他面前阻止他的是 Angel 最赏识的后辈 Zack。 虽然 Zack 是因为崇拜 Sephiroth 才加入神罗的，但是 Angel 的言行举止以及关爱早就让 Zack 在不知不觉中把他视为榜样，更非常感念 Angel 的谆谆教诲。当 Zack 看到前辈陷入了天人交战时，一眼就看穿了他的矛盾，并且告诉 Angel， 翼はモンスターの証じゃない。ではこれは何だ。天使の翼。虽然这一番话点醒了 Angel， 但他也知道自己体内的力量不能也不应该留存在这个世界上，于是他决心要把维护和平这个任务交托给 Zack， 逼迫 Zack 和他对决作为最后的训练。Angel 曾经告诉 Zack， 天使的梦想是成为一个凡人。在死前 ，Angel 将破坏剑交给了 Zack， 嘱咐他要永远守护荣耀，终结一切会造成苦难的事物。作为核心危机的男主角 ，Zack 的故事非常的丰富精彩，而且和《太空战士七》本传有相当紧密的连结。例如 ，Cloud 潜意识模仿了 Zack 的臭屁跟战斗技巧。Zack 也是 Aerith 的初恋，是他口中第一个喜欢的人，不止送给他头上的那个粉红色蝴蝶结，还建议他把种在教堂的花拿去卖，甚至呢，连 Tifa 的酒吧名称第七天堂也是 Zack 在无意之间取的。Zack 来自乡下的一个小镇，13岁的时候不告而别到了 Midgar 加入神罗，梦想着要成为像 Sephiroth 那样的一级战士。靠着自己的努力与天分，在核心危机开始的时候，他已经是一个前途看好的第二级战士。 Angel 对 Zack 有着亦师亦友的情谊，虽然觉得 Zack 很浮躁又精力充沛，就像只小狗一样，但是非常喜欢他的热情与善良，花了特别多的心思栽培他。在 Angel 的言教身教之下， Zack 成为了一个正义感极强的人，并且不断勉励自己要变得更强更好，后来也成功的升上了第一级。基于本身喜欢社交的个性，加上深受前辈 Angel 的影响， Zack 同样致力于教导新进的人员，也因此结识了只能够在神罗当个小兵的 Cloud， 并且鼓励他不要放弃，这让害羞又自卑的 Cloud 感到无比贴心，也在不知不觉中把 Zack 当成了自己的榜样。在发生了 Angel 和 Genesis 的事件之后， Zack 对于神罗的手段与目的开始产生了怀疑。虽然他还是秉持着荣耀与梦想的初衷，但他不再是那一个只会盲目服从命令的年轻人了。后来他亲眼见证了 Sephiroth 的黑化，看着自己从小到大的偶像变成了杀人魔，他心中的打击可想而知。再加上恩师 Angel 的死， Zack 的英雄梦仿佛不再有任何的意义。被 Sephiroth 重伤的 Zack 被囚禁了4年，在那期间身心都被困在牢笼之中，直到他找到了一个新的梦想，自由。他要带着同样被囚禁了的好朋友 Cloud 去找心爱的 Aerith， 当个佣兵，过着自由自在的人生，不再听命于任何人。无奈在回到 Midgar 的路上， Zack 跟 Cloud 遭遇了神罗的埋伏，而 Zack 为了守护 Cloud 并且捍卫他们的自由，独自一人面对着一波接着一波的攻击，最后虽然击退了追兵，但自己却也身受重伤。当年玩到这一段的时候，看着我操控的 Zack 渐渐的不听指令，动作也因为伤势而变得缓慢，到最后完全无法控制倒下，心中的难过真的无法言喻，也认为这一段是我玩过所有的游戏里面最震撼的一幕之一。在临死之际，原本昏迷的 Cloud 醒来爬到了他的身边，发现好友平安无事， Zack 心中非常安慰。看着一脸茫然的 Cloud， Zack 给予了他最后的鼓励，生きる。お前が俺の生きた証。用尽所有的力气， Zack 将破坏剑交给 Cloud， 告诉他：俺の誇りや夢。全部やる。
然后带着一抹微笑安详地死去，灵魂被 Angel 的手拉着缓缓升上了天空。最后远方传来 Zack 的声音问着玩家，你会说我成为了英雄吗？如同我们在上一支影片里面提到过的，太空战士7本传的男主角 Cloud 原本来自一个山边的小镇，跟女主角 Tifa 是青梅竹马。 Cloud 小时候父母先后过世，在村中除了 Tifa 之外并没有什么朋友。九岁时和 Tifa 的一场登山意外更让他被误认为是一个麻烦制造者，让他越来越孤僻。到了14岁，他下定决心要离开家乡到 Midgar， 想加入神罗闯一番事业，好让众人刮目相看。在离开之前， Tifa 跟他约定，等到 Cloud 出名之后，如果 Tifa 陷入了困境， Cloud 一定会来救他。无奈时不我与， Cloud 在神罗一直没能受到重视，碍于天分只能够当个小兵，成为第一级战士的梦想也离他越来越远。后来更因为觉得自己没有脸见 Tifa， 即便跟着 Zack 还有 Sephiroth 回到家乡执行任务，却选择不露面。一直到 Zack 跟 Tifa 被 Sephiroth 打成重伤时，他才鼓起勇气挺身而出。在被囚禁并且当成实验品四年之后， Cloud 的思绪变得十分脆弱，大多时候呢都处于精神错乱的状况。在 Zack 带着他四处逃亡的期间， Cloud 下意识地把 Zack 的一举一动以及向他叙述的一切深印在自己的脑海中。后来当他看到 Zack 为了保护他战死，并在死前告诉 Cloud 要连他的份一起活下去，成为他的传承时，那一股感激还有悲愤成了引爆点，将他脑中原本的自己、期望中的自己以及 Zack 的人格融合了，成为了一个新的 Cloud， 也在无意之间将自己带入了记忆中的 Zack 的一切，才会让他想不起曾经有过 Zack 这个人。虽然这个 Cloud 具备了优越的战斗能力以及坚韧的斗志，但他并不知道那些他紧握不放的东西，不管是回忆还是梦想，都不是自己的。也因此在原作里，当他发现真相，认为自己所有的过去都是假的之后，一度崩溃，甚至请求神罗科学家保条给同样身为 Sephiroth 复制品的自己一个号码，好让他有个归属。后来在战友的帮助之下， Cloud 找回了自己的身份和记忆，也明白了自己一直以来都在追逐一个不属于自己的梦。但他也发现真正的自己或许不像 Zack 那样刚强，也没有过往的那些丰功伟业，可是对于同伴的忠诚与奋不顾身的付出却一点都不逊色，是一个再真实不过也没人能否认的存在。此时的 Cloud 终于懂了，他真正想要的就是和在乎的人一起并肩作战，互相扶持，用自己的方式守护自己真实的一切。我们觉得追求自己的梦想不代表你不能跟别人有一样的梦，例如 Zack 的梦想，不管是自由还是荣耀，都是很珍贵让人向往的。但是 Cloud 最后体悟到的是，这些东西都是他自己想要的，而不是单纯仰慕 Zack 追逐梦想时的帅气身影，或是嫌弃那一个无法满足他人期待的自己才强加在自己身上的。原本他从 Zack 手中接过的破坏剑，对当时混乱脆弱的他来说就像是一根浮木，让溺水的他紧紧抓住，却在成为他依靠的同时变成了枷锁。但在探寻自我的过程中，他学会了创造和掌握自己的命运。从此以后是 Cloud 操控着破坏剑，而不是让破坏剑操控着他。也因此在降临神子里，他选择了把破坏剑留在 Zack 离世的地点，展开了他自己的人生。 Angel 的梦想曾经变质过， Zack 的梦想曾经失去过， Cloud 甚至还曾经追逐过一个不属于自己的梦。但他们三人最后都明白了，比起梦想实现的瞬间，更珍贵的是追求梦想的过程。而虽然有些梦想一辈子都不一定会完成，但只要在追逐的过程中秉持着信念并且全力以赴，那么至少不会留下遗憾。而你在追梦时的专注与热情，将会对身边的人造成非常大的影响，甚至能够启发和你志同道合的人接续着你的梦，让他有实现的那一天。就算在外人眼中你的梦想可能毫不起眼甚至很可笑，但就如同那一把大的夸张的破坏剑，或许简朴却很坚定，能在你的背后支撑着你走下去。破坏剑的三个主人都梦想成为英雄，虽然在故事的最后看似只有打倒了 Sephiroth 的 Cloud 做到了，但是 Cloud 的英雄是 Zack， Zack 的英雄是 Angel， 而在所有的玩家心中，他们三人都是英雄。若能够坚持梦想，守护荣耀，用自己的方式和脚步逐梦，那么你也是英雄。看完了今天的节目，你是不是更加了解了这一段感人的故事了呢？太空战士7宇宙的故事实在是太精彩了，如果你还有想看到我们讨论的内容，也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哦。我们每周都会有新影片更新，除了订阅按小铃铛之外，也欢迎到 Facebook、 Instagram 以及 LINE 上面追踪我们，收看更多那些电影教我的事。